再来把影片传上去之后，传三个影片，好，传上去之后的话，接下来呢，这些影片跑到哪边去呢？特别注意哦，以后如果你要管理你的频道的话，请记住一定从右上角开始。右上角哪个地方哦？关键来了，我觉得 YouTube 哈，它这个设计的并不太好，为什么？很不友善，感觉好像你要知道机关，你才有办法进到里面。如果你找不到机关哈，你是没有办法去使用它的频道的创作的那个位置，所以很多人可能进不来哈，原因在它的环境其实不够友善。那要怎么进去？很简单，机关在这里，请你记住哦，右上角这个图示，点击它之后哈。它会有一个按钮叫做创作者工作室，所以这个有点像是一个机关吧，一个 密道、哦、然后呢那个按钮按进去才你按下去它才会开一扇窗给你、哦、所以直接记得反正以后、哦、不管怎么样你就进来之后、哦、找到创作者工作室，进来之后你可以看到你的影片就放在这里，基本上会放在哪里呢？里面当然它第一个会进来是资讯主页嘛，那这边会看到就是你的频道观看次数有多少次，那因为我这个是很少用的账号啊，所以齁、哦、里面只有28次，几个人订阅齁、哦、然后你我的影片都在这边出现，那如果说你将来齁、哦、有加上那个广告的话，这边会有你的获益，会让你知道说你一段时间你赚了多少钱齁、哦、OK, 诶这感觉还蛮好的。那这边齁、哦、提供给各位额外的奖励啦，就是额外的鼓励，就是说如果你将来齁、哦、你在期末以前你的观看次数齁、哦、你的频道的观看次数齁、哦、如果超过多少啊，我是本来想说超过个十万次，不过十万次对各位来说应该是好像很困难齁、哦、诶你只要超过一万次好了齁、哦。哦真的吗？会很多吗？没有，因为我可能是用自己的角度去看吧，因为这是我的频道观看次数啊，然后订阅人数的话哦，这个当然这个数字不是自己打上去的啊，这个数字是真实的，哦，那所以也是一种奖励啦。这个当然不代表什么，可是我觉得这个是有它一定的价值。在现在这个潮流底下啦，哦，这就有代表是你能够被看到，不能被看到，所以你以后有没有机会哈、哦？其实我觉得或多或少跟这个有点关系，哈、哦。那你要怎么去吸引人家去看你的影片，并且把它看完，就会有多一次的观看次数。那也许呢，你在期末哈、哦，如果你的观看次数有超过至少一万次以上啊，反正一个门槛哈、哦。反正你就去想办法吧 ，OK。那但是这个是奖励啦。如果说你有得到超过一万次，甚至是一万次，也许我总分就帮你至少加一分吧，哈、哦。两万次就是两分吧，好不好？最多就是十万次就帮你加十分 ，OK， 好不好？因为啊，其实你说很难哦，倒也你这有心的话啦，我是一种鼓励啦，我并没有说强迫你们一定要。但是这个是很有趣的一件事情，啊，你随便看那个蔡阿嘎，随便一个影片都破百万的，哦啊，不过你，所以很容易啦。你看，但是现在人喜欢看什么？喜欢看一些搞怪的啦。OK， 那你的创意，那个就是他的创意啦。那你的创意可能不一样，你要怎么样吸引别人注意啦？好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最后哈，重点就是说做一个播放清单哦。OK， 阿水是额外跟各位讲一下观看次数。那如何做一个播放清单？非常简单，注意一下哈、哦。第一个，影片管理员，从资讯主页有没有切到影片管理员？影片管理员里面不是有个播放清单？从这里的话呢，进来之后，你的右上角会有个新增播放清单，请你把这个播放清单的名称改成大家知道的那个名称，比如说像是刚刚这个好了。别把那个钻石当玻璃珠，这个好了。假设我今天要 做一个像这样的一个播放清单，按下一个建立，好，按下一个建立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哈，你可以用不公开的好了，不过你不要用私人的哦，因为你如果用私人的话，将来哈，你传给我，
我看不到 ，OK， 只有你自己看得到 哦，所以你用非公开的好了，因为如果这东西不是你的，你用非公开的按建立，好，那所谓非公开就是你告诉我，我才看得到，如果你没有告诉我，我就看不到。当你公开的话呢，就是网络上搜寻也可以搜寻得到啦 OK， 好，差别在这里。那如何新增影片进来？各位注意一下哈，在这一个新增之后的，特别注意哦，这个是它的清单，对不对？你要怎么样新增哦？注意看这个新增影片，对不对？你就直接按下它，再点击什么呢？点击您的 YouTube 影片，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就会秀出你刚刚传上去的影片，你就把它点击选取之后的话，就可以放在里面了。好，就可以放在里面了。嗯，不过为什么经历这么久哈，它会跳出来啦。不过这个是，等下我再重整一下好了。好，新增影片。好，那理论上哈，假设好了哈，因为这个不知道是不是这边的环境关系，这边会出现哈，您的 YouTube 影片会跳出你的刚刚传的影片。假如说123。你就把它选起来，好，它就会自动帮你把它跑到这边来了，这样子第一个方法啊。不过如果像可能你遇到这个状况怎么办？请你用方法二，什么方法？上一页回到刚刚的影片，请你把第二个方法哦，把这三个影片选起来，上方有一个新增字，这边有没有？这个是第二个方法。如果你刚刚那个方法不 OK 的话，请你用这个方法把它打勾，这边有个新增字，这个清单，这样也可以哦，两种方法啦。所以刚刚那一招不 OK 的话，你可以用这一招新增进来，新增进来之后的话，再切回到播放清单，那你可以看到哦，编辑一下，旁边有个编辑，这个清单它的顺序就出来了。不过哦，你会发现哎，怎么321不对，对，怎么办？没关系，移动它，怎么移动它哦？特别注意这边，你把游标移动到这一个影片的左前方，把它拉上去，有没有发现？一就第一个，二三这样就 OK 了，你就照顺序排啊，你不要颠倒过来，不然这样人家看得很不顺哦，还要在那边跳来跳去哦。OK， 最后呢，你的播放清单的位置在哪里？请记住，就在上面这里，所以你将来的话哈。只要提供给我这一个连结，哦，你就完成了。所以今天的作业啦就是这样的。OK 哈，那主要是大家聊熟悉一下那个 YouTube 的一个环境。当然 ，YouTube 不只是这些功能，它还有更多功能。不过因为时间的关系，今天只要把这个做出来，哦，大概就差不多了。哦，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哈，哦。那剩下的时间哈，哦，就请各位哈，完成。那我刚刚做的主要的几个动作，第一个把影片传上去，第二个哦，记得哦，从那个机关哦，创作者工作室哈，进去之后呢，再到那个播放清单先建立一下，创作者工作室里面的播放影片管理员就会有个播放清单，你先建一个清单，再把影片放进去排顺序，就会是一个我们的那个连结的哈，好，大概是这样。那今天的话，这个就是会有一个建立那个 TEDx 你们的那个心得的那个播放清单，所以将来应该在看下个礼拜吧哈，下个礼拜哈以前哈再做就可以了哈。那今天主要就是让各位了解 YouTube 的一些相关的操作哈。